Hello， 大家好，我是 Ray， 我是目前在 Google Cloud 担任 Developer Advocate。那今天很高兴的可以回到台湾来参加 GC Conf。我从小是在这边长大的，我大概国一的时候出国，但是我的中文并没有任何的进步，反而退步了很多，所以我的中文大概停留在国小的程度吧，所以不好意思，请大家多多包涵。好，今天如果有很多什么问题的话，你可以在 Twitter 找我，我的 Twitter handle 是 Satanism。还有是今天的讲材，还有以前有录的一些 video， 还有很多的 workshop 都在我的网站，在 satanism.me。我在业界大概有15年了吧，那大部分都是使用 Java。我曾经也回来台湾做过3年的这个系统整合。那除了技术以外呢，我非常喜欢旅游，还有摄影。这张这个 photo 对我来说很特别。我基本上7年之前吧。我离职以后，我去当背包客，当了4个月，然后我来亚洲、东亚还有东南亚玩了4个月。那这里呢是在大陆的一个城市叫做银川。我去那边当背包客，其实有一个很大的问题是我到了之后发现没有地方可以住，因为他们不接受外宾。那就我到处问了一下，他们说，如果你去坐一个巴士，找到一个这个沙漠，然后去沙漠里面往西南的方向走4个小时。你可能会找到一个绿洲，一个真的绿洲。然后你在那边呢，你可以在那边免费住一晚，免费。然后我听到免费，我说是哪一班巴士，我怎么去？好，请问在这边有谁有去在沙漠里面走过4个小时的路？都没有吗？走一点路呢？都没有啊。海边总去过吧？海边、沙滩，沙滩，那完全不一样，这是完全不一样的东西。基本上，如果有人跟你说在沙漠里面往西南的方向走4个小时，你不管你的前面是什么东西，你就一直的往前走。你可以在这边看到，这完全都是沙丘，所以每个沙丘我都要上去下来。那沙子是软的，所以你每跨一步，你的脚会往沙子里面下沉一点，然后再把自己的脚拔出来，它下一步。然后嘞，又很热，很渴，走得很辛苦。当初我在想说，哇，这个真的是太艰苦了，好像当初在写 J2EE 的这个application 一样。我想说，我都已经放下了，为什么还做这么辛苦的事情呢 ？Anyways， 基本上，其实我们在用所有的新技术，不管是什么框架、什么样的平台，我们都会有一些很艰苦的这些行程。好，所以这些其实都是让我们要到 production 的一个 progress。那我的工作呢，基本上是希望可以带入一些很多我的客户的经验，还有我自己个人的经验，还有我们Java Community 的经验，以及业界人士里面他们有分享很多的经验呢，我可以让你们大家可以看一下，今天分享一下一些 Kubernetes 的一些小技巧。那你们可以希望在实现 Kubernetes 的时候呢 ，K8s 的时候，可以比较简单一点。OK， 好，那请问这边在座的大家都有在使用 K8s 吗？都没有哦，真的吗？有用过吧？在自己电脑上面有用过吗？都没有。OK， 好，那有看过一些 demo 展示？OK， 好。那如果是这样子的话呢？那我可能今天要改变一下我所说的一些基本的一些东西。我希望可以做很多的一些基本的展示。OK， 那首先，如果你们想要使用 K8s 的话，如果你们想要把你的 Java app 部署到 K8s 里面的时候，我们首先要探讨一下你的 App， 因为在我在业界的时候，我问了很多的朋友说，你们到底喜欢使用 K8s 吗？喜欢还是不喜欢？总是有两组人，有喜欢的人，也有不喜欢的人。但喜欢的人呢，我觉得他们有两个重点，他们有两个很不一样的 attribute。第一呢，是不要从 K8s 开始，你们的 App 基本上不管是部署在哪一个平台。好，不管今天是使用 K8s， 可能以前用 OpenStack， 之前在用 Cloud Foundry， 还是用 Mesosphere， 其实你的 App 都是一样的。后续你们可能用 Heroku、用 App Engine 都不管 ，right？ 你的 App 的 design 的设计，基本上是要一样的。那最好的最有名的一个设计方式呢，就是使用 12 Factor App。请问大家有听过这个 12 Factor App 吗？都没有，也都没有。然后举手的人有做到全部的12个 Factor 吗？不见了。5个也没有吗？1个总有吧，1个啊。12 Factor App 它其实很简单，它有12个重点，这个其实非常重要。所以我们在设计我们的 App 的时候，不管你在哪里部署，好，这些东西都是很重要的东西。那第一点呢，应该大家都有做到吧 ？Revision Control、Source Control， 好，应该都有。
好 ，dependency management, configuration, build release run, CI/CD, port binding, concurrency， 好，这些东西都是很重要的。我们等一下做展示的时候都会见到这些很多不同的从这里延伸出来的一些小技巧。那第二呢，我发现很多人他们喜欢使用 KBS 的时候，他们其实 again 他们不从 KBS 开始，他们直接使用local development。那基本上都是要在你的 local 一直做测试。基本上你们在开发的当中呢，如果可以不要用到 KBS， 那是比较简易的方式。好，因为开始试用的话，它其实步骤会越来越多。那这些人呢，他们都喜欢做 local development、local testing、unit test。可以模拟的就模拟，可以 mark 的就 mark。那如果你需要去使用到其他的微服务，那基本上还是用 mark 的方式去做这件事情。如果大家都使用 Spring， 这边有谁在使用 Spring Boot？ Spring Boot 啊，基本上一半的人。那如果你们真的要做 test 到其他的微服务的话，你们可以用 Spring Cloud Contract， 你们可以用 DSL 的方式呢去撰写，就是设计一下你们这个微服务到底应该要有什么样的 request， 什么样的 response。那最后呢，如果你需要使用到真正的一个 container， 比如说我们在做 unit testing 的时候，可能会需要使用到 Postgres 还是 MySQL。还是 Redis， 这些不是 Java 的元件。那有两种做法，一种是在你的主机上面直接灌装MySQL 还是 Postgres， 但是你每次做 unit test 的时候，你还要把这些资料清除，然后再重新做设定。如果你使用这个元件叫 Test Container 的话，你可以直接在 unit testing 的时候，它可以自动帮你下载 container 下来，然后自动帮你做设定，然后你的 unit test 跑完之后，它再自动的把你的 container 关掉。那你们在做测试的时候，就完全不需要使用到任何的，比如说 Docker Compose 还是Kubernetes 的这些功能。OK， 那第二呢，在使用 KBS 之前，你们先要去建立你的 container。OK， 你们从一个 Spring Boot 的 application 还是一个 Java app， 你要把这个 container 建立出来。那这里有很多的小技巧，光是这一点我就可以讲，就有大概一个小时的课程可以讲。好，但是我们今天不能够到每一点。好，但是这边有几个重点。第一，你必须知道你使用的 OpenGDK 是哪一个 version。我们刚才看到大家在 Sherrod 的 session 的时候，几乎每一个人都是用Java 8，对吧？都用8。8的哪一版呢？有人知道吗？谁知道自己是使用Java 8的哪一版？都没有齁。有些人，这个非常重要，在 container 里面非常非常重要。好，Java 8他们有很多的 update， 8U 什么什么的，那基本上你一定要确认你在使用的，当然是最新的越好，但是你们需要确认你们使用的是 8U192 以上。为什么呢？因为 8U192 以上才有 container 的资源。如果没有 container 的资源，每个人不管你是使用 Docker container、 Docker compose 还是你用 KBS 的时候，你的 container 肯定挂。为什么呢？可以在这边展示一下。因为在使用 container 的时候，我看一下 Max，OK， 这边我看一下，可以看得到吗？大一点，好，这样子。好，我这边用 Docker 的方式去开启一个container， 这个只是 OpenGDK 的 base image。那我们在使用 Docker 的时候，或者是 KBS 的时候，我们都可以使用它来去做一个设定，一个我们可以使用多少记忆体的范围，还有可以使用多少个 CPU。那这里的话，我可以说我只可以最多使用到256MB 的记忆体，然后4颗 CPU。但是很多人在使用 container 的时候，我们都不会去特意的设定我们的所谓的 max heap XMX 这个 configuration， 那这个是一个很不好的一个习惯。但是这样子比较简单，好，所以很多人基本上都会直接这样子去跑他的 container。 那这样会发生什么事情呢？因为这个在使用一个比较旧版的 Java 8的版本，他不了解 container 所设定的这个范围，也因此他所看到的记忆体的数量是在你的系统，在你的硬体上面的记忆体。我这边的虚拟器里面的记忆体有32G， 所以如果我这样执行，然后去看我的 max heap， 它会使用32G 的方式来去计算说，基本的这个default 的 max heap 是多少。那它算出来之后，它的 max heap 基本上是这么多。这是多少呢？其实我也不知道，所以我去 Google 一下，不好意思，在哪里？好，所以这样子 byte in GB。基本上这样子，我们的 max heap 它会自动的帮你设定成27G， OK， 是非常多的。为什么呢？因为在 JVM 里面，它会尽量的使用
尽量的使用，你可能用到极限的时候才可能帮你做 GC， 那你肯定会超越256 MB 的这个上限。哦，那你马上可能几分钟之后，你的 App 就挂掉，你要重启。在 K8S 的话，它会一直的重启，每几分钟就重启一次。那第二个很重要的地方呢，是我们这边所看到的 CPU， 我给它四颗 CPU， 好，基本上它只有四个 CPU 的share 可以使用。但是在旧版的 JDK 里面呢，他们也不知道这个范围，这个上限，所以他看到的又是我的实体的 CPU 有几颗，我这边好像是有16颗的 CPU 吧。所以如果我去看我的 thread count， 好，这边还是一样使用我的旧版的 JVM， 我的 thread count 这边，比如说我们用 Parallel GC thread， 我找一下，在这边，好，它会把设定成13，它应该只要有4就好了。那这是什么问题呢？更大的问题是说，我们有时候在建立 thread pool 的时候，我们会使用 CPU 的数量去计算说我的 thread pool 到底有多大。我们可能使用 runtime get available processors 来去做个计算，这个所回传回来的值也是错的。如果你使用旧的 JDK， 这些都是错误的。OK。那如果我用新版的 JDK 的话呢？这边我使用 AU222， OK。如果使用新版的 JDK 的话，我这边的 Max Heap 它会直接的看到我给它的256 MB 的范围，那它会自动去帮我计算 Max Heap 到底有多少， OK。所以我这边说，如果这里是 Bytes in GB， 好，这里可以看到这个是大概132个MB， 这才是一个比较正确的值。但这些值可能都不是很正确，因为这个是它的一个 default 计算出来的一个值，但是你的 app 到底要使用到多少，这个其实是需要去了解的。OK， 那这些都是在你使用 K8S 之前就要去大概了解，要不然你把你的 app 上去，你肯定几分钟之后就会挂，然后大家就不知道为什么。好，那第二个方式呢，是我们要如果要去了解说这个值到底要设定的成多少。Cloud Foundry 它其实有一个很好的一个 calculator， 叫做Java Bpack Memory Calculator。你使用这个 calculator 呢，它可以是采取一些你了解你的 app 的一些基本的这个数值，它可以去帮你计算你的 heap 到底要设成多少。好，那这个基本上是based on你的这个 thread， 你有你的 app 会使用到几个 thread。如果你使用 Tomcat， 也许你的 max thread 是200。那基本上200个 thread， 你的 thread stack， 一个 thread 可能就会用到1 MB。那你有200个 thread 的话，你可能就会使用到200 MB。这个都是在 heap 以外的这个使用量。OK， 所以我们在 Java 在 JVM 里面，我有两个 memory 的不同的区块，一个是 heap， 还有是它的 native memory。如果我在这边设定说我要使用256 MB 的上限，基本上在这边的时候，他会说你不能够使用256当 max heap， 为什么？因为如果你256当 max heap， 你的 JVM 本身的 native memory 也会被使用掉。OK， 那你还是一样会有不断的这个 out of memory 的问题。OK， 那这个到底是多少呢？基本上他们是用 thread count 还有你的class 的数量，他们可以帮你计算。所以比如说这边我可以说 Java Bpack Memory Calculator， 我有1000个 class， 我要用100个 thread。这是我 Docker 里面所设定的512 MB 的上限，然后我的 stats size 大概是多少？好，这样子给它的话，它可以自动的给你一个计算出来一些基本的这个XMAX 的值，这个非常重要。如果你不设定的话，你在使用 container 的时候，可能很快就会上线，就会有问题。OK， 那还有最后一点呢，是你到底要使用到多少的 memory， 到底要使用到多少的记忆体？在 JVM 本身，它有一个一个新的功能，叫做 Native Memory Tracking。如果你真的不了解使用多少的话，你把这个建立进去之后，当你的 App 成功的关闭的时候，它会在最后面的地方，它会在 SDDL 的时候，把它所使用到的 Memory 是多少全部的列印出来。OK， 所以像这样子，我如果把这个 Native Memory 打开的话，我跑一个 Java 的 App， 然后它在离开的时候，最后它这边会跟你说。你的 heap 到底使用多少？你的 class 的 meta size 是多少？你的 thread count 是几个？然后使用多少 memory？ 这些都非常非常的重要。你在不管你在用 K8S 还是用别的 container 的 technology 的时候，这个是非常有用的。OK， 那再来呢，是我们怎么样去建立这个 container？ 很多人在建立 container 的时候是直接做这个 Docker file， 直接开一个 Docker file from 我们刚才的 base image， 然后 copy jar。into 我们的 container image 里面，然后呢 entry point java.shar 三行就搞定。但是问题是这个 Docker file 问题非常的多，
有很多很多的小技巧在这个 Dockerfile 上面要实现的。光是这一点，你们可以去参考我另外的一个讲材，里面有很多很多的技巧。那现在来说的话呢，我们 Google 有开发一个新的一个元件，在 Maven 还有 Gradle 的 plugin 里面呢，我们开一个新的元件叫做 JIP。不知道在这边大家有没有听过 JIP 这个东西？啊，有几位有听过哈 ？JIP 是什么呢？基本上，如果你已经有一个，Spring 的 App， 你可以直接去它的 Pump.xml 还是你的 Gradle， 你可以不用写这个 Dockerfile。好，基本上你加一个 Plugin， 那我们就可以自动的去分析你这个 Java App 是的 Structure 是什么样子，它可以自动帮你实现这些很多的 Best Practice。好，比如说。我在这边加一个 JIP 的 plugin， 大概就这样子。它有 group ID、artifact ID， 还有这是应该是最新版吧。然后呢，我可以给它我的 container image 的 coordinate。这里来说的话，我们是使用的是一个 container registry， 你可以把它放在 Docker Hub 上面，或者是你们有自己的registry 也是 OK 的。这边的话，我们是使用 Google Cloud 的 container registry。OK， 就这样子，我们就可以去我的 app， 然后我说 package。Package， 然后我说 JIP build， OK。那他会做什么事情呢？他会去分析这个 Spring Boot App， 他会知道说有些什么 dependency， 有些什么 resource， 那还有你的 application 到底有些什么 class， 他会自动的帮你做分层的动作，也就是说，他不会把一个80 MB 的一个 jar 全部放在同样的一个 container layer， 他会自动的帮你把它分成三个不同的 layer。这个有什么好处呢？其实你的 app 它本身可能只有几个 kilobyte 而已。它不需要每一次都去把80个 megabyte 的这个 layer 把它建立出来，然后再上传到你的 registry， 它会自动帮你分层之后，你做更改的时候，它只会去上传那几个 kilobyte 你更改过的东西。好，就这么简单的，我们就马上的可以把这个 container 建立出来，然后它已经把它投到我的 container registry 里面。这个过程当中呢，它其实你连这个自己的 Docker daemon 都不需要install， 也就是说，如果你在 CI/CD server 上面跑的话，你根本就不需要 Docker daemon。如果你在自己的电脑上面跑的话，你也不需要 install Docker， 它马上的就可以自动的去把这个 container 建立出来，是很这个是很convenient。OK， 那我要使用的话，我可以先从我的 registry 把它下载下来。OK， 像这样子，然后嘞，run。Run， 哎，怎么不跑？哎呦，好险！这网络比较慢一点。好，那大概就这样子。OK， 那但是这个 container 建立的过程中，我们刚刚说，哎，那它用的是什么 base image 呢？你们每次都要问这个问题，这些 base image 都是什么 ？OK， 那在 JIP 的使用过程中，它的 default 的 base image 叫做 distroless， 但是也是 Google 在每天的一个 base image。这个 image 是非常的小。那如果你要用我们刚才使用的 base image 的话，你在这边可以做设定，比如说我要 from 哪一个 base image 呢？我在这边找一下我的 OpenJDK， AU822， 好，我这边可以设定起来。那另外一个很重要的地方呢，是如果我们大家去在做普通的 development 的时候，这样子大概就够了 ，OK？ 但是往往我碰到的客户，还有我自己实做的一些专案，很多的问题都出现是在于你们到 staging 还是 production 的时候有 security review， 然后他说，哎，这个 container 它的 user 是谁？大部分的 base image 的 container 的 user 都是 root， OK？ 我们从开始做 IT 的时候，就每一个人都跟我说不要使用 root， 千万不要使用 root。好，那为什么在 container 就可以使用 root？ 那也是不行的。但是大家都不会去特别的去注意这件事情，好，所以这个要非常非常的小心。那所以在这边的话，我们可以去设定说我们的这个 process 的使用者是谁。比如说这里，如果你用 Dockerfile， 你要写很多行，你要 add user， 你要设你的 user ID 什么的。这边的话，我可以说我要使用nobody， 还有 no group， 好，大概就这样子。那他在建立这个 container 的时候，他会确保说 container 建立之后，他的使用者去执行你的 Java app 的时候。是使用这一个使用者 ，OK， 不需要做任何其他的设定，所以我们再去建立一次这个 container Maven， 我再试试用 compile 好了，然后 JIP build， OK， 呀、yep. ，那因为这个 base image 比较新，所以它现在要去下载下来，然后再帮我把它放在我的这个 registry 里面 ，OK，
有了 container 之后呢，我们还需要注意一些什么事情？这一点非常重要，很多人也都忘记。如果你使用 Spring Boot 的框架的话，其实还有一些新框架的时候，可能这些问题不会很多。但是如果你去把你现有的 Tomcat 还是现有的什么 App Server 把它变成 container 的时候，这个要非常注意，因为很多这些 App Server 他们会自动的帮你建立这个 log file、access log， 还有你的 SDDL 的 log， 全部会把它写入到这个 file system 里面去。这是一个很不好的 practice。基本上如果你这样做的话，有可能你的主机会使用过量，然后就没有任何的 disk 的空间。为什么是这样子呢？因为在普通的虚拟机里面执行的时候，我们会有所谓的这个 log rotator， 它会自动的帮你把这些 log 把它清除，把旧的 log 清除。那你在 container 的时候呢，并没有这样的一个机制，所以如果你写任何的档案去你的 container 的 file system， 没有人去做清除的工作的时候，你会一直的累积，一直累积，直到你的这个file system 全部都使用完毕。OK， 所以这个是最后的一个小技巧。那如果你要学习更多的话，你可以去我的网站看其他更多的技巧。OK， 好，那最后呢，我们现在有 container 了，我们把这些best practice 都注入到我们的 container 之后，再来我们就可以做一个 deployment。那 deployment 的话，你如果你要使用 K8s， 有两种方式，我觉得最简单的。在这边大家有使用Mac 的人举手都没有啊，有一半。OK， 好，Windows。好 ，Good luck。Linux， 哦，也有很多。OK， 那基本上 Mac 跟 Windows 的话呢，基本上你可能就要用 Docker for Desktop。那 Docker for Desktop， 我知道至少在 Mac 上面它有直接有 Kubernetes 的一个选项。那在基本上在 Mac 跟 Windows， 你们都可能需要跑虚拟机，好，这个 Virtual Machine 可能会比较吃力一点，因为你想想，你不只是要跑 Virtual Machine， 你还要再跑这个Kubernetes， 然后可能再跑你好多好多的这个微服务，好多的 App， 每个都有它的自己的 JVM， 所以基本上你的这个 VM 会跑得可能比较慢一点。另外一种做法呢，是说你们去Cloud 还是你们的公司可能内部已经建立好一个 Kubernetes Cluster， 那我们可以把这个 Cluster 用来分享，然后在 K8s 的 Cluster 里面，我们可以做 Namespace， 我们可以把它划成不同区块，然后每一个人他们可以有自己的 namespace， 好，这个我觉得是一个最简易的做法。但是如果你是使用 Linux 的话呢 ，Linux 因为 Docker container 的技术本身就是在 Linux 上面建立的，所以如果你在使用Linux 的话，最简单的方式不是跑虚拟机，而是直接使用这个 Linux 的里面 kernel 已经有的一些功能。那我个人是蛮喜欢一个 project 叫做 K3S， OK。可以给大家看一下 k3s.io， 这个好像是 Rancher 做的吧？这个非常非常简单，你不需要去跑任何的虚拟机，你只要跑这个 command， 好，基本上如果你相信它的话你可以这样做。OK， 我是在虚拟机里面跑，所以我不怕。OK， 那基本上它会直接下载这个 Kubernetes 的一些元件，直接帮你在 Linux 上面完成，然后甚至于 kubectl 的 command line 都帮你下载下来。好，他把这个安装完成之后，大概平常很快，大概这样就结束了，大概30秒吧。然后马上我可以说 sudo， 好，这个虚拟机以前没有 Kubernetes， 也没有 kubectl command line。好，你如果用 Linux 的话，这样子你可以很快的把这个环境建立出来。那如果我要去比如说执行一个投入部署一个 container 的话，我可以说 run， nginx 好了，然后 image is equal to nginx， 好，马上它就可以直接在你的 Linux 的这个主机上面直接有 K8s 的一个功能，这个非常非常的好用。其实我在公司内部有帮助一些团队去使用 K8s， 我在 Google 内部也有这样子做，然后也有给他们看一下 K3s， 还有另外一些不同的类似的一些技术。好，那其实我们也有在使用。OK， 那如果你有这个 container 之后，你要怎么样去把这个 container 放入到这个 K8s 里面呢？有两种方式，我先给你看一个不要使用的方式。好，不要使用方式呢是这样子 ：kubectl create deployment， 然后我可以说我的这个名字叫什么？叫做 gib demo，OK？ 我叫 demo app 好了，然后我的 image
等于这个。按 Enter， 它马上会帮你设定你的 K8s， 直接把这个 container 部署到你的 K8s 的 cluster 里面，非常简单。那为什么我不建议大家这样使用呢？我觉得这个在 development 的时候这样子玩是还 OK， 但是往往我们希望做到的事情是所谓的 git up， 意思是说，如果我们每次都是跑 command line 的话，我们很难能够去 reproduce 我们的 environment。基本上，我们希望是可以做到的是，你每一个部署的动作都是经由你的 CI/CD。那还有是说，你的 YAML 档，然后这些设定档，你要把它 checking 到你的 source control 里面。那怎么样去把这个 YAML 档快速的设立出来呢？我不建议大家自己去做 edit， 比如说开一个新的档，然后直接去更改，然后从5到0。那我的话，我比较偷懒，我是这样子。你这个同样的 command， 但是你用这个 dry run。然后呢 ，OYAML， 基本上它这个意思是说，我去模拟这个 deployment 的动作，但是所以我用 dry run， 那我的设定档是什么样子，我要把它显示出来，所以我做 OYAML， okay， 这个是很简单的一个过程。那这样的话，它会把这个 YAML 档直接output 出来，但是这个只是在我的 terminal 嘛，那我要把它放到我的档案里面去的话，我直接开一个新的 directory。大部分大家使用 Kubernetes 还是 K8s 的 directory， 然后呢，我跑同样的这个东西，然后说叫什么来的deployment 到 YAML， OK， 好、oh, deployment 到 YAML， 把它放在我的 K8s 的 directory 里面了 ，OK， 那这个呢，它就会自动的把这个 YAML 档产生。那其实在用 K8s 的时候往往都是在更改这些 YAML 档，好，基本上都是在做这件事情。那里面你可能要做一些 clean up， 那它会产生这些很多的 template。最后最重要的地方其实是在于这里，基本上这是你的 container image， 它可以快速的帮你建立出来。然后呢，你可以直接的去做部署的动作，比如说 kubectl apply-f。如果我要看到这个 app， 如果我要看到它的 port 的话，我需要去建立一个平衡器，一个 load balancer。在 Kubernetes 的话，它是叫做 service。我去建立 service 的话呢，一样，我可以使用 kubectl 的方式，我可以说 kubectl create service。那它的 service 其实有很多种，它有四种 ：cluster IP、external name、load balancer 跟 no port。大部分我们的微服务是使用 cluster IP， cluster IP 它是没有一个对外的 IP， 它的 IP 这个平衡器的 IP 它是在你的 cluster 内部，是不能够被其他人使用的，只有你的 cluster 可以使用。如果你要完全对外，如果你在使用 cloud 的话，你要完全对外的话，你要有一个 public IP， 那这个时候你就是使用 load balancer。那我在这边的话，可能就是使用一个内部的service， 所以我使用 cluster IP， 我的 app 叫做 demo app， OK。然后呢，我的 port 是什么？在这边可以设定，比如说我的load balancer， 我需要去听 port 8080，然后我的 app 它本身的 port 是8080，好，大概是这样子。那同样的，我可以做 dry run， 然后 OYAML， 它可以帮我把这个设定档显示出来，那我也可以把它放到我的 K8s 的 directory 里面来。OK， 那如果回来这里的话，我这边就有这两个档案，它完全都帮我设定好。好，这是一个比较简单的做法，不需要自己去从头开始撰写。Okay. 那再来呢，我们要怎么样去做这个开发的动作 ？OK， 那大部分是这样子。如果你真的要在 K8s 里面测试，我把这个档案都写好之后，我就可以用 kubectl apply 的方式去把它投到我的 cluster 里面去。OK， 然后嘞，我可以说 git pod。我可以看到我们的 app 现在已经开始执行 ，OK， 还有是我们的 load balancer 也有了在这里 ，OK， 然后它有一个 internal IP， 但是因为这个 internal IP 你不可以直接使用，那怎么办呢？这个时候你可以用所谓的 pull forward， 在 Kubernetes 它有一个内建的功能，也就是说我可以 pull forward， 我可以在我的 local 端开一个 port， 我要 forward 到哪里去呢？我可以把它 forward 到我的 service 叫做 demo app， 应该就这样子吧，我看，然后应该还有说，哦，我的 local port 是什么，还有我的 remote port， 所以呢，比如说我自己 machine 的 local port 是8080，我要 forward 到远端的8080到我的 Kubernetes cluster 里面去，那它这样子会帮我建立一个 tunnel， 那如果我现在去，比如说我去我的 browser， 还是我去 curl 一下好了，
curl localhost 8080，大概这样子。OK， 那它会从我的 local 端，然后发送，就直接 tunnel 到我的 cluster 里面去。那这样子可以看到你的 app 在执行。OK， 但是我们在开发的过程之中呢，其实这个动作是很繁琐，因为像比如说我这里已经发现到，哎，为什么这边好像写错了吼 ？Hi Ray， 我们中间少了一个空格。那这个时候怎么办？大部分呢，我们就要回去做更改，然后再去建立我们的 container， 然后再把现有的 deployment 把它删除掉，然后再去重新的部署，然后再去把这个 port forward 打开，然后再去测试一次。好，那我们还有另外一个新的工具叫做 scaffold。scaffold 可以做什么呢？它可以自动帮你把这个过程自动化，意思说，其实这个很繁琐的动作，更改程式，然后去建立新的 container， 然后删除。部署，然后再 pull forward， 这些很繁琐的事情，每次都要做的事情，它自动帮你做到。OK， 那 scaffold 怎么用呢？基本上我们可以，你当然要先下载那个 CLI， 但是我们可以建立一个档案叫做 scaffold.yaml。OK， 在这个 scaffold YAML 里面呢，我们可以去设立说，哎，我们这个 app 到底，我们这个 project 到底需要用到几个不同的 container。好，就像 Docker Compose 一样， Docker Compose 它可以列出，哎，我要开启我整个系统的时候，我要跑三个 container 等等的。这边呢，它可以说我要有比如说几个 artifact， 我要三个还是一个？我们这边只有一个。好，那我们可以说这个的 image 是什么？是我们刚才已经打入的这个 container image， 比如说827，然后jip demo。那它 scaffold 它本身它是跟 Docker file 做一个很好的结合。如果你光是这样写的话，他会去看你的这个directory 里面有没有 Docker file， 如果有的话，他直接使用 Docker file。你在跑 scaffold 的时候，他会去不断的去看说，哎，你更改了什么东西，然后再自动的帮你执行 Docker file， 去帮你把 container 建立出来。那因为我们现在用的是 jip， 所以我们可以去说，我现在不要用 Docker file， 我希望使用 jip。OK， 那 jip 的话，我也可以给他一些新的一些 argument。好，比如说我现在使用 Maven， 那如果我比较懒一点的话。大家不要这样做哈。如果比较懒一点的话 ，skip test， 好，因为我不想每次都去跑 unit test。大家在这边应该每次都要跑 unit test， OK？ 我只在做 demo， OK？ okay， 然后呢，你可以跟他说你的 k-bias 的这些档案在哪里，所以我这边写 k-bias， OK？ 那 scaffold 做好之后呢，你有两种方式可以去使用它。哦，比如说我在这里有 scaffold 档的地方，我可以说 scaffold dev。好，如果这样子去执行的话，它会自动的去说，哎，我的 scaffold 档说我要去建立这个 container， 我要使用 jip， 所以它用 jip 去帮我做这个建立的过程。建立完之后呢，它会去帮自动到我的 k-bias 的 directory， 把我所有的 YAML 档抓出来，然后直接投入到我的 cluster 里面去。好，在这里，然后嘞，自动的帮你开启这些 container， 它也会自动的帮你把 log stream 到你的 console， 所以整个过程就好像类似于。我们在做 local development， 但其实这所有的执行都是在远端的。甚至于，如果我们往前面看一下的话，它应该会自动帮我做到pull forward 的动作。好，意思说，如果这边有 service 的话，它应该也会自动帮我做 pull forward。这个应该用另外一种方式把它开启。那更好的一个做法呢，是我们有一个 plugin 叫做Cloud Code。Cloud Code 你可以使用 VS Code 或者是IntelliJ。好，这是一个 plugin 你可以 install 的。那基本上，如果你使用的话，你就可以在你的 ID 里面直接做到这种我们叫做 continuous deploy。OK， 所以这边我可以做 continuous deploy。好，那它基本上是自动帮我做 scaffold dev 的一个动作，但是它另外还有帮我去设定很多其他的这些参数一些 default 的参数。那这边一个设定是说我要做到 pull forward 的动作，这是会做什么事情呢？基本上。我刚才不是自己要去做 pull forward， 那他在这里的话，他做完 deployment 之后，他直接帮我做 pull forward， 所以我用 scaffold 去跑这个程式的时候，我可以看到我的 local port 他已经自动的帮我 forward 到我的 cluster 里面去。OK， 那意思也是就是说，我现在如果要去做测试的话，我可以把 test HTTP 打开。在 IntelliJ 里面，我们可以直接的去呼叫这个远端的一个endpoint name 等于 Ray， 好，像这样子。然后嘞，我去执行。
Again, 这是一个 local 的 execution， 但是它自动的帮我把这个封包直接传到我的 Kubernetes 的云端里面去。OK， 那如果要做修改的话呢，我可以直接像这样子，我到我的源码demo application， 好，然后我的 controller 里面这里 greeting， 我这边不是刚才少了一个空号，我直接把它加进去。那 scaffold 它会去自动侦测说，哎，你有没有在做任何的更改？有更改的话，下面这里它会自动的帮我再去重新做 build 的动作，然后再帮我重新建立 container， 然后最后再做重新的部署。那这个动作全部做完之后，你就可以再用同样的 pull forward 的这个 port 去探视说你的 app 到底是不是 OK 的。OK， 这一个非常简单的做法。那如果你真的要去再更简单一点的话，因为大家很多人可能都是直接用 start.spring.io 去建立他们新的微服务。如果你要只是好玩的话，好，就用他们一些 template。在 CloudCone 里面呢，它有很多做好的 template。那这边有一个是 Java 的 template。你如果直接去建立这个新的 template 的话，它会帮你把这些设定全部做好。好，如果你有 Kubernetes、有 Minikube 还是Docker on Desktop， 你就可以直接的去把你的 app 从无到有建立出来，然后 deploy 到你的cluster 里面去。那最后呢，还有几个非常非常重要的地方。好，在 Kubernetes 里面，它有几个不同的方式去跟你的 app 去说，去了解说你现在 app 到底是什么状况。它有不同的 health check， 这个很重要。它有两个不同的 health check， 一个叫做 liveness probe， 另外一个叫做 readiness probe， 这两个非常重要。好，大部分大概大家写完这样子就说，哎，上线 production 走吧。好，这个其实是不够的。为什么？因为当 Kubernetes 在这个更新你的App 的版本的过程之中，它可能会去把你的 App shut down， 你的旧版要 shut down， 然后把新版把它开启。在这个过程之中呢，它帮你的 App shut down 的时候，好，你的 App 可能就可能有人已经有 connection 了。那这些 connection 怎么办？它你如果没有去handle 的话，这些 connection 它直接会就把它砍掉。那你就会有很多的什么503还是501还是connection refuse 的一些问题。好，如果你真的要到 production 的地步的时候，你一定要去设立这两个不同的 health check。 那这两个 health check 有什么不同呢？ liveness probe 的意思是说，如果我的 liveness probe 失败的话，那我就要去把你的 container 停住，然后停起，然后再重新的开启。 OK， 意思是说，如果你觉得你的问题是重启就可以使用的，有谁这边每个礼拜都去重启你的 app？哎，真的有人？没关系，应该每个人都会举手。我以前也做过这种事情。好，但是你不要用 liveness probe 做这种事情。你不要每个礼拜都说 liveness probe 坏了，然后重启。哎，不要这样。但是如果你觉得如果你觉得这个问题是重启可以解决的话，那你就使用 liveness probe 的方式去做重启的动作。那大部分呢 ，liveness probe 你可以这样设定。最好是说，我用比如说我用 HTTP GET 的方式。我去探视一下我的 app 本身是不是可以使用的 ，OK？ 所以比如说我的 endpoint 可能有很多，那我其中有一个 endpoint 可能是 alive。好，这个 endpoint 应该是非常简易的，它只要说 OK 就好了，它应该不需要任何后端的 dependency。好，为什么呢？因为如果你的 liveness pro 有后端的 dependency， 比如说你的 database， 然后你 database 就可能半秒钟有问题，那这个 liveness pro 就突然说，哎，我坏了。那虽然只是半秒钟的一个问题，它马上的会帮你重启，然后导致成可能会有很多不同的问题，甚至于 cascading effect。那而且可能是不需要的 ，OK？ 那 liveness probe 本身应该是去探视说，哎，你的 app 到底是不是 OK 的？那基本上是要到你的 serving port。我在这边 serving port 是8080，然后你可以去做一个很简单的一个 alive 的 check。那甚至于我可以用我的基本的 service 然后去做这个 check。那再来呢是 readiness probe， 这个也非常重要。如果你要选 liveness probe 还是 readiness probe， 我会建议你基本上一定要有 readiness probe。OK， liveness probe 有没有？其实要看你的 app。好，有当然是好，但是你如果比较要这个简易一点的话，你至少要放 readiness probe 进去。这个是什么呢？这个基本上是说，如果你的 app 现在是 alive， 但是它可以去这个 serve 这个 request 吗？它可以去支援这个需求吗 ？Right？ 为什么不可以？因为有时候我们可能在开启之后，我们要去 load 一些资料，我们要去在 cache 里面要去 warm up 我们的 cache， 或者是我们要等后端的很多的连线把它全部开启之后，我才可以去 serve 我的 request。
那这个时候我们就使用 readiness probe， 因为如果 readiness probe 是 OK 的话，好，我们刚刚所看到的 load balancer 里面，它就会把我这一个 instance 列入到 load balancer， 列入之后呢，我的 traffic 就会开始流动，然后使用者就可以去看到我的 app。那如果这个 readiness probe 是坏的话，是 failure 的话，那它基本上会说，哎，我侦测到你不 ready， 那所以呢，我不把这个 endpoint 放在我的 load balancer 里面，那也因此不会有新的 traffic 流动到我的 app 里面来。所以你们在做这个 initialization 的动作的时候呢，基本上做完之后再去把这个 readiness probe 打开。那在 Spring 里面呢，最简单的方式，我觉得目前来说应该是使用这个 actuator。OK， 因为 actuator， 你如果使用 Spring actuator 的话，它本身就会有这个 health check 的动作，它是在 slash actuator slash health。那因为那个 health check 它也会去 check 说你的后端是不是都连好了，所以我觉得这个还是一个蛮有用的一个probe 可以使用。那这个 probe 大部分都是当做 readiness probe 来使用。OK， 所以这边可以说我的 port 是8080，然后我的 path 是 actuator health。OK， 大概是这样子。但是呢，这个往往有些问题是说，哎，那这样子如果我的 load balancer 是有对外的 IP， 有个 public IP。那不是每个人都可以去我的 actuator 看吗？是有可能。好，那所以在 Spring 呢，它可以有帮你做到 security 的机制，也就是说，你可能需要 login 以后才可以看到这一个 health check 的回传的讯息。那在 Kubernetes 里面，它没有 login 的机制，那怎么办？所以它可能就是给它一个普通的 request， 那并没有任何的 login， 那它每次都会是 fail。为什么？因为你没有做认证。那我个人现在目前比较喜欢的做法呢是这样子，在 Spring 它有一个方式是可以把你的 actuator 放在不同的 port 上面，所以呢，我这边可以说我的 management server port 我可以把它改成8081。好，那这样的话，我所有的 actuator request 我做 readiness probe 的 check 的时候呢，它都可以把它放到8081的 port 里面，像这样子。然后，但是我的 liveness probe 还是需要放在8080上面 ，OK， 这是非常重要的，要不然你们可能会不小心把 actuator 里面的资讯把它曝光在这个 public 的 internet 上面，这个可能是有问题的。OK， 那最后呢 ，graceful shutdown 的时候，它其实有两种做法。比较好的做法是它会给你一个 signal， 它在帮你把 KBIS shut 你的 instant shutdown 的时候呢，它会说它会给你一个 Cisco 的 signal 叫做sig term termination 的 signal。那 Spring 它接收到 termination signal 的时候，它会自动做 shutdown 的工作，然后就把你的这个 app 关掉。但是他直接做这个动作的时候呢，会有问题的。有什么问题呢？最后两分钟给大家讲解一下。第一是他 shutdown 的过程之中，你的 incoming connection 可能还会来 ，OK？ 但是你的 app 在 shutdown， 他可能已经不再接受这个需求了。那你的使用者可能就会看到 connection refuse， 这是真的会有可能的。或者是你已经有一个 request ongoing， 他现在在 shutdown。那你这个 request 可能就会也是会有问题的 ，OK？ 那现在有比较好的做法是这样子 ，OK？ 这个很重要。Graceful shutdown 其实是很困难的，基本上你要做到这样的动作。当你收到 sig term 的这个 signal 的时候，我们第一要把 readiness probe 关掉 ，OK？ 但是 Kubernetes 呢，它本身去侦测你的 readiness probe 的时候，它是有一个 delay 的。OK， 它可能每二十秒，还是每三十秒，还是每五秒，这个你要设定的。所以你现在这一秒把 readiness probe 关掉，你可能要三十秒之后才会知道说，哎，这个是有问题的，然后它才会帮你把这个从你的 load balancer 里面取出 ，OK， 剔除掉。所以这些设定你都是要去了解 ，OK。那我把它关掉，然后 Kubernetes 可能二十秒之后才发现我的 readiness probe 是坏的，然后它在这个时刻呢，它才会帮我把我的 endpoint 从我的 load balancer 拿出来，那是在这个同时呢，我如果现有的 connection 我还是要去把它 finish， 但是不会有新的 connection 进来，然后在过几秒钟之后，我们确定都没有 connection 的时候，我们再做 shutdown 的动作 ，OK？ 那这些东西并不是任何 out of the box 的Spring 所可以做到的。那最后呢，我可以找到的东西是叫做一个，我看一下哦 ，pom.xml。最后一个小的一个元件，我所找到的是有个东西叫做 graceful shutdown， OK， 所以这个是应该是瑞士的火车坐火车的那个什么管理火车的那个局，他们所建立的 SBBSCH， 然后他们有做一个 Spring Boot graceful shutdown 的元件，
那如果你使用它，你去看一下他们的这个 README 的话，他们做的，我个人觉得还不错。OK， 所以我觉得这些是我想分享的一些很重要的一些小技巧，因为所有的客户，我是我讨论想要上 K8S 的人，甚至于我上个礼拜在前两个礼拜在 Code One 的时候，我讲完这一场，大家都说，我们碰到你所说的每一点 ，OK。每一点，他们真的跟我说每一点都说到，所以希望如果大家在试用 K8S 的时候，去照这些东西做一做的话，会比较简易一点。OK， 那今天来说的话，大概就这样子，所以谢谢大家。Okay， 有问题的话，我会在外面，我可以希望可以帮大家解决一些问题。好，谢谢。